清代晚期科举渐废，文人学子的晋升之路已不复从前，记忆山水的文人情怀也在难以为继，许多依赖笔墨为生的读书人将目光从高山流水转向身边的花鸟虫鱼，既是心性的转变，也是囿于现实生活。花鸟画科在晚清民国画坛上一时大盛，吴昌硕学画较晚，40岁以后方将画示人，早期他得任伯年指点，又参用赵之谦画法，后远学徐渭、八大山人、扬州八怪等诸家，可谓博采众家之长。